看一下白熊翡翠抓老鼠。哎，鸡！哎呦，我操！猛，活老鼠，活的，别被反杀了你，是真的活的。看，猛不猛？差点被鸡抢走了。这小白鼠还不小嘞，半大的，萌不萌？萌吗？差点被鸡抢走了。我再去拿一个给那个吃。直接摔死了，强不强？被鸡抢了。你鸡好烦人。你看另外一个抓不抓？好，看到了。虚晃一枪。吼！哇，萌吧？萌不萌？直接叼走了这个。直接搞死了。看不看得到他吞？他把骨头都给弄碎了，你看。骨头碎了，强得很。好，死了，已经死了。另外一个来了。我给他丢一个，我一口闷呢。你还觉得菜鸟比较菜吗？狠得很的东西，蛇的它都吃，那种小蛇它都会抓着吃。吞了，直接吞了。这东西吞咽能力特强。他们冬天应该会抓老鼠，但是白天老鼠可能少，什么都吃这东西。这老鼠不小啦，已经马上要繁殖了都。咽下去了。好，咽下去了。真强。